大家好，我是林彦章医师。今天跟大家聊一聊打鼾这件事情。那打鼾，我想在很多人睡觉的时候都会出现。那一般当然我们认为说打鼾这个现象就代表睡得很深沉、很熟。没错，也的确是睡得很深沉、很熟之后，它就比较容易打鼾。可是打鼾它伴随着一种现象，就是说它让我们的睡眠品质变差。甚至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现象出现。那让我们睡得早上起来的时候，可能会觉得好像没有睡饱，不管睡得再怎么久都没有睡饱的感觉，或者是，到了中午就比较容易疲累。那这些都是代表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可能睡眠品质并不好。甚至打鼾会伴随着很多我们可能没想到的。就是说，他们会伴随在一起的症状会出现。那就我们的临床经验，我们最常看到的就是鼻子过敏，而且是非常严重的鼻子过敏。胃食道逆流，肠胃道的机能比较差，还有就是严重的筋骨酸痛，尤其是肩颈的酸痛，或者是腰痛，甚至足底筋膜炎。那更严重的，甚至有忧郁症的感觉，大家可能没想过，忧郁症的现象也许跟打鼾是有关系的，甚至我们的临床经验也改善过空间幽闭恐惧症。我们第一个改善空间幽闭恐惧症的那个患者很特别，因为他从小到大都是空间幽闭恐惧症，没想到他竟然可以改善，他也很压抑，他也很压抑，我们更压抑。但是从那之后，我们的确发现很多有空间幽闭恐惧症的人，透过适当的处理、治疗，他这些症状是会消失的。这些恐惧对于那种幽闭的感觉是会消失的。那讲这么多，看起来好像跟打鼾不相关的一些症状，可是它常常在我们发现，它常常跟打鼾是伴随在一起的，代表什么？它事实上是一个全身性、整体性的问题，全身性的失调，而不是仅仅是打鼾的问题。那当然最直接是睡眠的呼吸中止症的问题，有呼吸中止症的人几乎就有打鼾的现象。那所以很多人现在睡眠医学也很发达，那当然很多人就求助于睡眠医学，但是我们的治疗不外乎有几种。当然，许多打鼾的人可能身形都是微胖，甚至比较胖的。那医生大部分都会第一个建议就是说要减肥。可是事实上，就我们的经验，也有很多很瘦的人，事实上他鼾声也是非常严重的。所以减肥当然是其中一个，如果身形比较壮硕的人是可能要做的事情。当然有可能改善。那第二个可能就会建议患者戴正压呼吸器，就是戴个面罩，里面会打空气，让我们睡眠之后空气的流量是比较稳定的。那第三个还有手术的方法。那手术的方法就是把我们的一些咽喉的软组织切除，让它进气的管道会比较大一点，就比较不会塞住我们的气流的管道这样子。但是不管是正压呼吸器还是手术，事实上都不是靠我们自己去身体，就是改变我们的身体的状态去解决我们打鼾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甚至其他相关症状的问题。那是不是有让我们的身体可以恢复原来的呼吸的功能，而进而改善刚才我们讲的一些症状？那就我们的经验是有的，是有的。那我把它归类在，我把它定义在，它是一种呼吸的复健，呼吸的复健。那呼吸的复健，它可以透过一种压舌头的工具，压舌头的牙套来帮助我们。那也可以透过正确的呼吸的训练，来帮助我们达到晚上睡觉的自主呼吸的状态，而不会晚上睡觉呼吸被塞住，或者是停止的现象。那
不管是压舌头的牙套，或是我们的呼吸练习，事实上都跟我们的一个大家比较少听到的结构有关系，就是筋膜，尤其是所谓的深前线筋膜有关系。那筋膜事实上就西医来讲，它跟微循环是有关系的，也就是它跟细胞的机能是有关系的。那在中医来讲，它就是跟中医的比较有关，就是气的问题。筋膜它要是机能健康的话，那所谓的气就会比较正常，比较顺畅，比较顺畅。那让深前线筋膜活化的话，因为深前线它的走向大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说它从舌头，然后往下透过食道，透过气管到达我们的肺脏，然后经过我们的心脏，经过我们的横膈膜，再来经过我们的肠胃道，那甚至经过腰部的肌肉、大腿的肌肉、小腿的肌肉，到达足底，到达我们的脚底，这样子。那这沿途的过程，深前线事实上它经过我们所有的内脏，也跟我们人类的两个很重要的运动有关系，动作有关系，一个是呼吸，一个是走路。那当深前线活化的时候，呼吸就会稳定。那呼吸稳定，当然机能健康的时候，我们晚上就不容易有呼吸中止的现象产生，我们的睡眠品质就会比较好。呼吸稳定，我们就不容易因为晚上呼吸失调而产生很大的打呼的声音，呼吸的声音，这样子鼾声就会降低，然后甚至连睡眠呼吸中止症都可以消失。那这样的逻辑原理事实上是很重要的，因为不管是靠手术还是靠正压呼吸器，事实上是没有办法恢复我们的呼吸机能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可能一辈子都需要靠正压呼吸器。当然手术是不可逆的，切掉就没有了。所以在这种不可逆或者是没办法自主的治疗模式，当然是我们比较后面去选择的。当我们可以用复健的方法，那当然我们第一个一定是选择用复健的方法来进行，那恢复自己身体的机能，而且这样的成功率是很高的，并没有大家想象中的困难。训练呼吸跟佩戴一个适当的工具，事实上对于鼾声、对于呼吸中止症是有很大注意的。那希望大家也可以透过复健的方式来恢复自己呼吸的机能，而不是透过手术或者是外来的设备来帮助我们呼吸。那一辈子被外来的呼吸器这个设备牵绊住。希望大家可以能够有自主的呼吸，然后减少那个睡眠不良的状态，然后让自己的身体更加健康。好，谢谢各位。